龙迎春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！我们今天邀请到的是童文老师，童文老师好。大家好，恭喜大家龙年开财运赚大钱哦！你希望赚的钵满盆满的，这很重要哦。所以，我们今天邀请童文老师来，就特别要来帮我们针对了2024年金龙年，不管是台股财运，还有您自己如何开运，要来帮我们这个指点一下哈。那今年是不是真的是很特别的一个年份呢？今年特别不一样，所以特别要讲很多次嘛，讲3次嘛。今年有什么特别？我今天带来图卡就是会讲，有3个特别不一样。第一个特别用就是说，今年是甲辰年嘛哈。甲辰年我们知道甲木叫甲乙丙丁的甲，甲乙丙丁不第一个是甲嘛，好就第一名，他10年才会来一次。甲在奇门遁甲的时候，甲就元帅，就第一名叫元帅。那如果甲辰的话，这样甲辰这个龙啊，这龙叫抬头龙。这龙是抬头抬起来的，这个龙字抬，像抬头龙的话，60年才会有一次。所以今年我们非常要好好来，而且这个龙啊，我们讲龙就千变万化，这龙是成龙见首不见尾嘛，所以今年是一个非常叫做一个转变、一个蜕变的年。我们看到这个就是重新出发那个大反转年。然后这一年的尤其在后疫情时代发生一个现象，后疫情时代就代表说调整以后再出发。这龙是这样子，我们看到这个五行上面，看到这个就最缺的就是火，最缺的就是金。那什么颜色最好？今年最吉利的颜色就是紫色，是颜色最吉利。另外一个白色跟金黄色，所以老师今天穿的衣服叫金黄色，再配上紫色的这种围巾。那我们看第二个不一样就是我们在这3元风水里面的不一样。3元风水是风水有上元、中元、下元，可能有点难。但是2024年是一个，尤其在今年2024年是20年开始的第一年。我们知道土运在2023就过去了，2023是火运的开始的第一年。这样子轮回叫180年才有一次。那火运代表是什么？火是代表一种蜕变，一个改变。那等一下我们来就这个是看到九子右弼星在中宫。什么叫九子右弼星哦？这一颗是叫贵人星，也叫做吉庆星，也叫做喜神星。这一颗星哦，它这个力量很强，也很快速，会好得很快。怎么说？寅做卯发，你在寅的时做，你卯时就会发。但是如果说你做的不好的话，布局不好的话，可能也会不好，也会很快。所以这一年啊，尤其是这个离卦有火的话，也是一样，叫做蜕变，叫做非常应该叫掌握时机要去改变。我想这个2024年开始啊，很多事情都在变，尤其现在 AI 啦或者什么都在变，所以我们掌握这个机会来变。那第3个跟这天象是有关系的哈。那童文老师研究的天象是老祖先东方的老祖先的天象，台度天象里面有一个叫做冥王星过宫哦。这个有时候西方星座也在讲，但是以东方星座来讲，冥王星也跟上这样子的一个流行了。冥王星代表是什么？一个大坏、大好、大坏，也代表这个叫做破坏重建。所以我们看到最后疫情时代，我们现在叫破坏重建。又进入到宝瓶座，宝瓶座，东方星座称叫宝瓶座，西方星座叫做水瓶座。那宝瓶座它代表什么？代表革命，代表变化。我们看很多工业革命啊，很多革命都是在宝瓶座里面发生。代表的是什么？代表是调整后再出发。我们要调整后再出发，全世界都会出现在变革、变化，很大的变化，尤其在蜕变。我想现在不管我们是高科技也好，什么都在蜕变。尤其现在因为疫情时间，大家的事业也在变。我想你不管你现在，比如说你现在又转型转到这个电商来，现在电商又要转到实体，所以都在变。如果说我们配的话，个人也是这样，个人家抓住机会的话，让自己来个什么叫脱胎换骨哇！脱胎换骨很棒，要先祝福大家，一定要来个怎么样脱胎换骨，做一个变成一个最好迎接这样的新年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这样子的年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因为老师在写股票，大概写32年。当然，我也是跟专家学习的，我用易经卦象来写股票。那我们看到这叫全世界的卦象。那为什么要讲到世界国际的原因？是因为我们讲，台湾是要跟随国际的这个经济在变动嘛，所以不能要跳出国际经济之外。所以我们先了解国际经济大概发生什么样的事情。这个卦看起来叫水火既济卦，这个叫做是水，这是火。
好，这有点有点看起来有点专业哈。很多人讲老师这是斑马线嘛，这不是斑马线，这就是叫做活水。火在上头的时候，水在上头的时候，火在底下，代表是什么？活水这个叫水乳交融，这是用水乳交融的卦象。本来是一个很好叫水乳交融是一个卦象，很好的卦象啊。离果代表系统，代表变革。我在9月份就沾到这个卦象的时候，也蛮疑惑的哈。我讲说这个卦是代表什么？后来发现真的是，你看我原来废的时候，我不降息，结果到了年底之后，快要年底第3季、第4季的时候，它释放出一个考虑降息。好，这一些，但是各位千万不要急着期望它降息，因为什么？这是一种需要克服的困难，克服的变化，尤其这种变革啊，不是你可以去掌握的，所以费得很小心去面对。我想这个跟经济跟整个市场是有关系的。在我的预测，如果说真的要降息，应该会在夏天底跟秋天的初，那也就是在农历的大概是6月底，大概国历的话应该是7月左右。所以等于他现在就是一直在放风声，一直等到这个时间点才会动作。对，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好现象。为什么这叫做好卦啊？这个叫机会。我们知道大家都在股票市场，大家知道，其实从他不开始想要降息，想要开始停止升息到要降息这之间，很多时候股票叫做甜蜜点，这个时候我们叫做机会点哈。好的，我们看2014趋势卦象的话，这系统上这个因为他很害怕通膨卷土重来，那就麻烦了哈。好，我们再看我们在台湾的卦象哦。回到台湾，因为我们要从世界的橱窗来到经济橱窗，回到台湾。台湾的卦象这叫泽雷水卦，这样水这叫跟水，这水卦。这上面是对金啊，对金代表嘴巴啦，代表投机啦，所以这个市场叫做投机气氛非常非常浓的气场。2024的这样子的一个是台湾的股票市场就投机，那投机代表什么？这个投机代表小，所以代表将来的这个股票你的投资的标的小而美，甚至跟随，就是说随着大盘，随着就是说市场随后跟随在涨上来的，也就是说落后补涨股的小型，也许冷门的特别会好。那是老师讲的，不过还是要看专家了哈。老师用另类的角度来跟大家做分享。这类水有看一个台股在，你看这个人叫什么？跟随、随从、随缘，也就是说这是一个没有定性的卦象。随就跟着嘛，那你没有主见，你没办法去主导，所以跟随。其实跟随也不错啦哈，跟到对了以后，你就会赚钱嘛哈。我们看一下，就这样子。那情况是多变，代表情况多变，无法操之在我，重点无法操之在我。啊，那我们看到卦象里面有一些多方跟空方的角度。如果多方的气数虽然很明显哦，这个盘不能讲空，2024绝对是多的，但是多的幅度会是什么？就没办法像我们的2023这样的幅度。那它的因为它多方的后继无力，所以2024代表将它的这个表现将远远不如2023年哈。那但看起来是投机的气氛很会买会卖，不如怎么样选对标的？那什么标的？刚刚老师有在讲落后补涨的概念，冷门标的，小而美的冷门标的。那当然我们再继续看哦，这个就是说另外一个这类水卦，我们看看它的高点在哪里，或者低点在哪里哈。泽雷水卦哈，我们在讲泽雷水卦，它的会有一个叫微笑型，它是叫微笑型，它的微笑有点像苦笑型。我们下一个图卡，我们下一张图卡哈，就是说这个叫做还有一张图卡。好，所以我们在泽雷随卦当中显示出来，在目前为止，其实从今年2024年的卦象来看，这个就是似乎叫做微笑型，这是微笑型。这个微笑型，各位哈要注意，跟微笑型跟过去的微笑型，像去年2023年的微笑型是一个勾勾型，尾盘是很高的哈，年底的时候是收得很高。这个微笑型是这个叫做苦笑型，好，这个苦笑可能笑的幅度不是那么大。那第4季啊是叫做高点应该在第4季发生，那次高点应该在1Q 到2Q 的中间啊，1Q 底2Q 的初的中间，第1季底跟第2季初的中间，关键数字是5跟7跟4，那这次大家做参考。当然老师会觉得说它的关键数字，它的指数应该在16000点上下1000点左右，其实幅度真的不是很大。我想去年涨的这个也是，前年有在涨，都在涨，那今年可能做一些修正，也不是大幅的修正，这还是有机会的。然后
那我们的标的应该就是 AI 的概念股。AI 概念股里面有很多什么 AI 概念股？现在很多人讲AI 是不是过去了？其实可以看到，因为我们刚刚讲，国际的这个当中有一个叫离卦，离卦是代表高科技，是蜕变的卦象。那离卦也是代表石油，石油在未来这一年当中，应该有能源概念，应该有机会哦。所以这样的话，可以看到说 AI 概念股其实还没有真正发酵，所以我觉得 AI 概念股可以有一段叫做比较长时间的这种投资，可以去琢磨哦。那车用电子，我想车用电子，很多人讲车用电子已经讲好久了。车用电子，尤其电池的部分，对不对？其实跟我们的好朋友、投资朋友们报告，我的角度看啊，尤其是刚刚这样离卦这，尤其是我们现在就叫做九子右弼星，未来20年的离卦，所以这个车用电子啊，会还蛮长期一段时间，可以让我们来这个享受它的利多了哈。另外就是云端啦、伺服器啦，跟快速的运转，非常快速运转的这种的现象是这样。然后生技族群，我想现在是一个后疫情时代，那还有一些很多的需要再继续的在发酵哈，所以有机会可以。那另外的光通讯啊产业跟低轨道卫星的这种供应链，我想这个就是，而且刚才讲就是说，我们一开始就讲冥王星进入到宝瓶座，各位知道宝瓶座是什么位置？宝瓶座代表高科技。对，高科技里面它会很霸气的反转，所以当然高科技里面不像这个，比如说好消费型的电子股，在这来讲，在未来这20年当中，未来这1年当中了，2024年当中，消费型的概念股会比较相对示弱。那如果说比较应该是比较霸气或者比较长远的。有大型概念股的这样子的高科技的话，在未来这一年是值得琢磨的，是这样子。好，所以陶文老师已经把今年2024年金龙年的台股蓝图勾勒得非常清楚，龙先抬头哦，先让大家有个好年可以过，然后呢，可能中间这个震荡幅度一下，但是尾盘又拉高，对，所以也像一个龙的身形，对不对？好，那龙的身形的情况之下，今年有几个重点哦。第一个就是变，好，我们刚才从很多的卦象还有陶文老师的解释里面发现，这个变蜕变或者是爆发变革这是贯穿今年一整年2024的重点。那第二个就是投机或者是冲快选对股飙很快，选错股可能吐出去的也很快，所以大家是不是在今年来讲操作难度真的非常高呢？操作难度其实说高也不高，说真的说简单也不简单，最重要的是要选对股。因为我刚刚讲就是说，刚刚我们这个另外那个叫做泽雷水的话，就是叫做小，然后又美，这样就是小，这个是对卦嘛这个对卦很好，这个对卦是代表小的意思，小的话又是美的意思，它有喜悦。您知道如果这样写的话，再加上心，就对这是喜悦嘛这是喜悦，看起来很高兴的，小而美，就很轻快的。那然后对卦也是代表投机。其实很多时候我们在投资股票，我想股票市场有一句话叫不怕涨不怕跌，最怕不涨不跌了。所以这样的话，震荡虽然有点狭幅可能没有2023那么高，但我这样狭幅的话也会相当不错。另外，这个震卦是代表是什么？这个叫做震，地震的震或者震动的震，代表说这个变化会蛮大。当然不是大幅度的震动，但是也有就是说，我看到如果说16000点这样左右的时候，那16000点，因为我们常常说17000、16000之间，你可以放心的去操作。那当然有到了17000以上，接近18000的话，记得，我们常常讲，以前都讲7上8下今年也差不多是这样。当然16000以下，我觉得大家可以放心的进去承接一下这样子。那这个就是我们讲这个这个台股的部分。其实我们讲说整个气氛我们讲第1季、第2季、第3季，像我们通常在预测这个高低点的时候，我们讲第一季的话是春天的卦象，像这样的这样卦象，这个对金，这是对金是属于秋天，这叫做金，这是秋天的卦象，所以秋天的气氛、秋天的财力会比前2季都会好。所以如果说第1季我们有高点的话，先卖一卖然后接下来回来的时候，现在第2季的话有低点的，接下去到了秋天，我们就可以开始布局。那到了第3季底的第4季，它就上去，都到未来那这一年呢，还是有机会赚到你预期中的这种财富了。尤其是我们刚刚讲的九子右弼星九子右弼星就是快速，很快速。
那然后它又是什么？它又是代表离卦，离卦就是变化。另外一个就是说，如果这一家公司有在转型，有在转型，也在变，也在变的，就是它形态在转变，或者是说它的经营的模式有多元性的经营，这种公司也值得去投资。所以难怪我们听到很多公司说啊，我也可以做 AI 啊，或者是我现在也转型成为什么样 IP 公司，这种变革特别容易发生在今年的强势股身上，对不对？是的，没有错，是的，而且冥王星就代表强势。哇，太棒了！所以跟专家一起来研究，这样我们就会老师就轻松多了。这是提供大家做的参考。未来这一年当中，我想只要你掌握这些几个迹象，我想让你的口袋会满满的。好，指数也许空间没有像2023年来的这么多，但是今年的机会看起来真的也不少哦。掌握小而美的个股，掌握脱胎换骨的这些契机，相信就能够在2023年掌握让您获利波满盆的操作了。